我说一个数，每个人365条祝福。白头到老。程序大婚，每个人的内心是怎样的？苏玉莹。等了好久，终于等到今天。梦了好久，终于把梦实现。程瑞。兄弟，我祝你幸福，祝福你爱情永固。王菲。造孽。明玉。你的喜帖是我的晴天，你要我去飞，我却能唤醒我的崩溃。当事人。No, God, please, no, no!